已经啊超过将近100多年没有走过山区，所以我跟妈祖祈求，希望妈祖能够让云林县在各方面的建设、各方面的福利都能够突飞猛进，也能够跟六都比拟，缩短城乡的差距。最重要，云林县民要脱离贫穷，所以我非常感动。让女性的身份公平又一名，左敬贤，再敬贤，三敬贤，李新车敬贤，汉哥李新车避贤，敬贤信哥祝信修，万民朝拜蒙神佑，祝福平安大吉利。吉祥婚节敬灯流，左敬贤，再敬贤，三敬贤，李新车敬贤，很秀德，秀德光辉教树风，身心完成上光明，愿车又树好乐修。国泰民安，乐太平。左敬贤，再敬贤，三敬贤，李新车敬贤，汉民李新车避贤，乡民情感论条规，化清化明智慧开，神天真水洗尘埃，消灾化疫民安泰。左敬贤，再敬贤，三敬贤，李新车敬贤，献财币，五色财币定缤纷，天孙美景最为尊，财币丰盈更圣贤，腰对法界现天真。左敬贤，再敬贤。三敬贤，李新车敬贤，啊，请馆长请护卫，啊，全体哦，请在厝肃立，请双手合掌，
一同在供奉白沙屯江天宫天上圣庙娘娘开沙滨妈祖平山吉祥礼，一吉祥，再吉祥，满吉祥。圣道生生行四海，行威显赫游四方，行稳宁夏人人知，风调雨顺好起来，内心掌声鼓励。谢谢哦，难得的机会哦。大概已经啊，超过将近一百多年没有走过山区，那我们希望妈祖她的庇佑，可以让我们云林县每一个角落每一个乡亲都得到最好的照顾，所以我跟妈祖祈求，希望妈祖能够让云林县在各方面的建设、各方面的福利都能够突飞猛进，也能够跟六都比拟，缩短城乡的差距。最重要，云林县民要脱离贫穷，所以我非常感动，妈祖听到我们的心声，妈祖也知道我们非常努力，整个云林县政府的团队同心协力，非常的团结，这几年来得到很好的成绩，而且妈祖难得来到山区，我想他知道云林每一个乡亲都非常期待妈祖的慈悲温暖，能够接受妈祖的庇佑，所以今天呢，这个地方呢是云林县二十乡镇的首善之都，也是最重要的行政中心，同时也是最重要的医疗机构，也是我们最高的教育机构，我们云科大也在这里哈，所有的行政重镇都在这里，我相信妈祖听到了，所以这也是突破以往，为什么这么多年来我们的期待，妈祖终于让我们的愿望实现了，谢谢大家的莅临，谢谢谢谢。